close till I get up. Time is barely on our side. I don't want 你还别不信，这架螳螂回旋机真的不用剪刀，仅仅用一张 A4 纸就可以折出。顾名思义，这架回旋机的前方有2条螳螂臂，其实看起来也像千纸鹤的头部。虽然结构比较仿生，但是它的飞行能力真的不是盖的，回旋力也不容小视。接下来就教你怎么折它。这里的三角形叶子折好后，按照折痕再内折就可以了。前面的这一部分，每个小三角形基本都要内折。到这步，找到这个短的一层，以这条折痕整个飞机头部折下去。机翼以左边的点为准上折，机身的直角与机翼的边在一条直线上就可以了。然后到这里，很自然的头部会有2条独立的三角形。按照千纸鹤的头部的折法，上折一次，与机翼的前面的边大致平行就可以了。后面的这个三角形与第一个同步就行。然后再向外折一个角，这个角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折长一些、短一些都是可以的。螳螂的前臂比较长，我这里折的短一些，有点像千纸鹤的头部。你折的时候可以比我折的长一些。最后一步就是处理回旋翼了。这架螳螂回旋机就制作好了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